测钥匙 ，VVDI 的 BE 钥匙，咱们测一下。好，这是个 BE 钥匙，全新未使用。好，我们先测频率，314，这是315的哈。大家注意到，在这个电路板上面，这个位置有一个方块，里面有一个小电阻，我们去掉这个小电阻。电阻去掉，我们再测量一下频率。好，成433频率了。来，咱们放着，咱们看看去掉电阻的位置。把这地方电阻去掉了，就变成433了。